亚瑟出生在一个富有的家族，出门都是带着保镖。某天在街上遇到一个萝莉，他很喜欢这个萝莉，在街上买豆腐，于是为了把萝莉追到手，他天天过来买豆腐吃。18岁的亚瑟某天终于把萝莉追到手了，他就很高兴，于是开着50神车开心地玩起了漂移，一不小心在街尾把老夫子撞倒，腿都折了。被老头的学生看到，直接过来把他揍得鼻青脸肿，于是变成这个样子了。25岁的亚瑟被家族送去参军，经过漫长的征战沙场，一次次的立功，某天晚上遇到敌人来攻打，他挺身而出救下国王。后来国王为了嘉奖他，封他为帝国的狮心王。28岁的亚瑟当上狮心王多年，终于想起初恋女友了，于是他回归家族寻找到初恋女友，后来他们就结婚生娃了，生了一个男孩，还取名叫小卤蛋。你们猜他老婆是谁？记得关注再走哦。